画呢，我们先画一个圆哈、哦。那个这个圆的话呢，它的这个直径是75，所以我们直接输入 D Enter， 好、哦，然后75 Enter。好，再来的话呢，我们要画出一条线，因为刚好有2:1，所以这地方的话，我们用建构线。建构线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就直接哈，在这个地方按 Enter 就可以了啊，直接点一下，因为他说指定一点，那我们接这个中心点的地方点一下。再来的话呢，我们要刚好2:1啦，所以这地方的话，我们怎么知道2:1呢？啊，2:1，那这里的话呢，我们就直接底下会有一个小，这个地方可以输入小老鼠2就是横向的哈 ，x 轴的部分是2，逗点1就是 y 轴的2:1，就是这样表示。Enter， 这时候呢就会有一条线出来了哈，有没有？2:1的线就是这样的，小老鼠啊二逗点一，你就直接在这个地方输入哈2:1就可以了哈，小老鼠哈，然后二逗点一就可以了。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就可以画出一条线。那我们就在这个地方利用它的这个焦点，到这个焦点的话呢，就可以画出一个矩形。好，好，那这样的话把最后一条这个建构线把它删除，这样就完成我们这个部分。那最后刚刚有同学遇到问到一个问题了，还不就蛮不错的，这个标注的方式有没有？这边是只有75，对不对？如果说你今天要在前面加上那个直径的符号。加上直径的符号的话呢，特别注意就是说呢，我们有个指令啊，这个你可能要记一下，叫 ED，EDIT 的 ED，ED 输入 ED 就可以了啊 ，ED 就是编辑的说 ，EDIT 嘛 ，edit 的缩写，然后在这个地方会出现这个符号，这个地方有个符号有没有？在小老鼠这个地方找到直径，好、啊，直径点下去，再点旁边一下，就出现有没有？这个直径的符号了啊，记得哦是 ED 啊，那如果一现在再点下去又可以出现啊，记得在这个地方的话输入 ED 就可以了。好，那这里的话我想你们试试看哦。